你相信这只可爱的猫咪竟是拖着双腿在地上爬行，向人求助吗？这天我们收到一条令人心碎的求助讯息，画面中，一只年幼的猫咪拖着瘫软的后腿，每一步都像在刀尖上挣扎，却依然努力向前，发出微弱的求救声。它粘人、温顺，对人类充满信任，却不知为何被命运残忍地摧毁。接到消息的第二天，我们火速赶到现场。第一次喂食，它小心翼翼地试探，随后便大口吞咽，仿佛从未享受过饱足。当我们轻触它的后腿，感受到的不是疼痛的抗拒，而是僵硬如铁的冰冷。这份麻木让人瞬间明白，这不是简单的骨折，而是更深层的伤痛。送往医院的路上，小家伙或许因为惊恐，在航空箱里失禁了。但他真的超级乖巧，全程检查都温顺配合，乖得让人心疼。可更令人心疼的是，医生诊断他的脊椎可能受损，这是神经性的问题，很难恢复。X 光片显示，他的骨盆竟然有骨折，这意味着他可能遭受了严重撞击，导致神经断裂，从此无法站立。我们救过的瘫痪猫咪几乎没有能重新站起来的。猫咪骨折手术恢复几率很大，但它后知这种情况就考虑神经性问题了。这种类型的猫咪若没有人照护，在外面肯定活不下去，时间长了屁股肯定会磨烂。最终，我们决定自己收养它，给它一个不再被痛苦折磨的家。或许，它拖着的不是断裂的骨头，而是人类遗弃的冷漠与残酷。